北部地区新冠肺炎疫情从非常严重到逐渐趋缓，医护人员功不可没。基隆市议员林敏勋特地媒合企业诚诚有限公司捐赠50万元给基隆长庚医院，由院方自行采购第一线医护人员最需要的沐浴组、运动饮料、矿泉水和茶饮等物资，力挺第一线医护人员，感谢他们的辛劳。因为我们长庚医院是我们整个基隆市中心除了这个卫福部基隆医院之外，长庚医院是专责病房，也是收治的一个专责医院，那所以说他们的业务真的是重中之重，那所以说很感谢我们那个这两年多以来疫情一路走来真的不容易，那感谢我们院长、副院长跟我们所有的同仁这两年一起 打过这辛苦的这场仗，那看到曙光了，我们觉得准备要在可能在不久的将来，我们准备要进入恢复我们的正常生活。那这两年多以来，万分的感谢，那也是真的很感谢王董，愿意这个慷慨解囊，然后捐赠这些物资，包含这个饮品，包含这个盥洗的这些用具，让我们这个医师人员在最后下班的时候可以有一个盥洗完成之后，然后可以跟那个一个很好的一个设备可以对可以来使用，那真的非常感谢。那连续两年都捐了这个50万，那未来其实也不只是疫情，然后只要有任何长庚医院有需要我们这边可以来协助的地方，我们都会一起来做协助，那也希望说可以造福更多我们的病友，那希望这波的疫情赶紧度过，我们早日恢复正常生活，台湾加油，防疫加油。谢谢。专门负责收治基隆地区新冠肺炎重症病患的基隆长庚医院，也非常感谢李敏勋和诚诚公司王文渊董事长在疫情期间一再力挺基隆长庚医院医护的爱心。很谢谢王董事长跟敏勋议员的对我们的爱护和祝福，其实我们医护人员长庚体系培养我们，就是为了这个时候来回馈社会。谢谢大家，谢谢。对于基隆长庚医院购买沐浴组、茶饮，而不是 N95 口罩等医疗物资，颠覆一般人的想象。不过，基隆长庚医院表示，对于在第一线全身包紧紧、全副武装的医护人员来说，下班休息前都一定会在医院的盥洗室内一再清洗头发和身体干净后才敢回家，而休息时间脱下兔宝宝装才能喝矿泉水以及运动饮料补充流失的水分，或是喝茶饮来提神继续抗疫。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